男人只是在大树旁尿了个尿，等他尿完回去时，发现原本堵车的公路消失了，变成了茂密的森林。男人顺着来时的路寻找，但是周围只有数不尽的树木。他曾尝试大声呼救，可是回应他的只有鸟鸣声。男人这下急了，他在树林里奔跑着寻找，不知道找了多久。在穿过一片树林后，男人看见了半山腰的一栋房子，他急忙往房子走去，发现这里种满了花草，树上更是结满了果实。男人被这里的景色惊呆了，深山里怎么会有这样一间房子？他敲响了房门，却发现房门并没有上锁。他疑惑地推开房门走了进去，房子里干净整洁，很明显有人经常打扫的样子。男人在房子里大喊，可是没任何回应。直到男人来到后院，他这才发现了一个女人。男人立即上前寻求帮助，没想到女人却开口说道 Can you help me get back onto the highway? I am so lost. 原来女人也不是房主，她也和自己一样迷失在这一片森林里。男人正准备看时间，这才发现不仅手机没信号，就连手表也停止不动了。女人的状况和男人一样，只不过比他提早了1个小时来到这里。他已经仔细找过这里，房子里没有电也没有时钟，就连固定电话也没有。于是两人又结伴出去寻找出口，可是两人走了好久，依然没有找到什么线索。男人以为被人恶搞了，在拍什么真人秀节目，可是周围根本没有什么人，只有山上的一栋房子。很快夜幕降临了，两人回到了房子商量对策。一男一女迷失在森林里，这里只有数不尽的参天大树，无论他们怎么寻找出口，都会回到半山腰的房子附近。夜幕降临，两人只好回到房子里，互相介绍起自己。女人说自己跟未婚夫吵架，当她走进森林里时，未婚夫并没有跟来，之后就来到了这里。而男人说自己差不多也这样。经过交流，两人都是被生活压力困扰的人。就在两人准备睡觉时，他们发现房子里的衣服都是适合两人的尺寸，两人就这样过了一夜。第二天，男人用望远镜观察，发现房子被大山包围，远处的小岛也荒无人烟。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房子会自动变出各种食物，在这里不愁吃不愁穿。经过长时间的相处，两人擦出了爱的火花，顺理成章地走到了一起。这天晚上，女人将自己皮夹丢入火中，宣告自己忘却过去，而男人也将手机丢进了火里。两人决定在这里共度余生。然而突然有一天，一个短发女人闯了进来，女人被她吓了一跳。短发女人朝女人冲了过来，她抓住女人的手臂并向她求救。短发女人叫小美，她骑摩托车时冲进了这片森林，之后就迷失在这片森林里。小美在感谢了两人对她的救助后，从兜里掏出手机准备拨打求救电话。女人刚想说这里没信号，可小美的手机已经接通了。两人用怪异的眼神盯着小美，为什么她的手机能接收信号？一男一女迷失在森林里，森林里只有一栋房子，没有任何出口。原本两人约定共度此生，可是突然出现了一个女人，原本没有信号的手机，她却能和外界联系。随后女人对小美产生了怀疑，她让男人不要借用手机，因为她怕失去现在拥有的一切。第二天，女人在花园时，她突然被黄蜂蛰伤，可是以前花园并没有黄蜂出现，而且小美有意无意想让女人用手机联系外界，可是女人拒绝了。可第二天，小美又找到男人，故意和他说起最爱的篮球，还说女人喜欢与世隔绝的环境，但是她肯定对外界还有留恋。男人并没有说话，只是用眼神盯着小美。晚上两人玩游戏时，小美在旁边收听篮球比赛，嘴里还不停地喊着比赛内容。可就在这时，一条蛇出现在这里，虽然不知道蛇怎么进来的，男人用铁棍将它挑起扔了出去。等女人不在时，男人再也忍不住与外界沟通的诱惑，他向小美借用手机。就在他接通电话的那一刻，整个天空突然变得一片黑暗，还伴随着电闪雷鸣。只见小美突然脱下外套，露出了手臂上的纹身。女人听见动静赶来，小美夺过男人手中的手机，然后开口说道：原本给予你们无忧无虑生活的机会，可是你们这些凡人总是贪得无厌。只见小美走到窗户边，伴随着闪电，男人回到了原本的世界。他想打电话，手机也不见了，于是他敲了敲旁边的车窗，想要借用一下手机。车里的正是女人和她的未婚夫，而两人都不记得对方，只觉得彼此的面容特别熟悉。随后未婚夫开车离开了，而男人也重新回归到自己的生活。也许这只是一场梦而已。喜欢影片的请点赞关注，我是金乐，我们下期见。